几乎相同的车身尺寸、电池容量、增程器规格，同样以冰箱、彩电、大沙发和支架作为核心卖点，同样有吹牛不上税、语不惊人死不休的老板，遥遥领先，听我讲完，遥遥领先，听我讲完。同样是已经占领了用户心智的品牌推出的旗舰级大型 SUV， 可问界 M9 呢却比理想 L9 指导价足足贵出7万块，高了15%。今天呢，咱就通过浅拆对比啊，看看问界的高身价要的到底合不合理。当然需要前置叠甲的是，为了赶在2月中下旬 M9 交付的第一时间做拆解对比，这部 L9 Max 还是改款前的22款，此时24款呢还没有发布，二者在电池包悬架部分有区别，具体比到的时候会特别说明。按油表级里的对比顺序啊，咱们先来看车身蒙皮材质。两部车呢均采用了钢铝混搭的组合方式啊，来平衡整车的轻量化、制造成本和钣金修复便捷性。但侧重点呢有所不同。问界 M9 发动机盖加4扇车门用的都是不腐不锈、溃缩吸能效果好，最重要的是重量轻的铝合金材质。理想 L9 呢只有发动机盖、后尾门和前翼子板用的是铝材，其余部分的蒙皮啊均是钢制。所以，仅从铝合金的使用面积看啊，无疑是问界更下本，将轻量化呢作为了第一追求点。但理想啊，似乎更懂国情和用户，毕竟这身宽体盘的大型 SUV 停在绝大多数停车场呢，都会把车位塞得满满当当，跟左右车呀挨得比较近，就非常容易被开门杀。刚才啊被磕出凹坑形变呢，还能选择自行钣金修复，可如果换成铝车门，要么忍，要么保险报损吧。所以车身蒙皮局呢，两部车啊很难有高下之分，只能说追求不同。拆掉前后保险杠，我们来比比它们防撞梁的结构设计和材质用料。省流的结论啊是两车各有千秋，理想呢胜在规格尺寸更粗壮，问界啊则是结构细节更用心。先看前防撞结构，乍看之下呢，两个车啊就像复制粘贴的一样，均是一主一副的防撞梁搭配，造型上呢都是整体方正，两侧略微弯曲。材质上，主副两体主体呢也都是铝合金的。细量一下主防撞梁的尺寸啊，理想的对车头防护面积达到了74%，问界呢为71%。板材厚度上啊，同样是 L9 占优，达到了4毫米 ，M9 呢则为3毫米。不过换个角度看防撞梁的截面细节，那 M9 就要反戈一击了。不仅比 L9 木字形结构还多了一道加强筋，而且其中啊有2道呈弯曲状，结构设计更加用心。同时，这种用心呢还体现在了防撞梁前后的部件上。首先，问界防撞梁前方呢比 L9 多了一道固定在前保险杠内侧的泡沫缓冲层。低速碰撞时呢，可以缓冲卸力，同时呢，也对保险杠起到了一定的支撑作用。主防撞梁后方的吸能盒啊 ，M9 用的是溃缩吸能效果更好的铝合金，理想呢用的就是钢制吸能盒。但在主防撞梁两侧，也就是最容易被击穿的肋部防线上呢，理想比问界啊多了一对三角形的铝制部件，起到在小面积偏置碰撞中提供额外支撑并偏转卸力的作用的。看完主防撞梁呢，再来比车头下颌线位置的副梁，它的作用啊，兄弟们都知道，防止碰撞中行人或异物被卷入车底，而且呢还能起到保护前机舱底部中冷系统的作用。所以如果要跑巴音布鲁克呢，那这东西得拆掉，要不然啊，张弛可没那么容易磕坏中冷。两部车的副防撞梁啊都是铝合金材质的，撞坏了呢都可以拆掉再换新的。规格尺寸上 ，M9 呢主打一个主副等宽，对车头的覆盖面积啊同样达到了71%，但理想呢是主宽副窄，副梁覆盖率只有62%。另外从截面看呢，问界再次多了一道横向加强筋。副梁后方的吸能结构啊 ，L9 虽然更宽，但纵深长度呢不如 M9。另外，我们还发现啊 ，M9 主副防撞梁之间设计了2道垂向的金属支架，就让整个前部的防撞结构呢看上去很闭环啊，很像一块防御盾。理想呢则没有类似的设计。转到车尾，再来比比两部车的后防撞梁，材质上无论是梁体还是后方的吸能盒，都用的是铝合金。整体尺寸上啊，理想要更粗壮一些。不过横向防御面积上呢稍逊 ，M9 达到了71%的覆盖面积 ，L9 啊是66%。梁体截面上呢还是老戏码了，
问界依旧比理想多一道加强筋。安装位置上啊，两部车的后防撞梁呢都没能突出于尾门，碰撞中啊都没法给尾门以保护。为啥要这么设计呢？楚少在此前理想 L9的10万公里成测节目里啊已经科普过了，请看 VCR。这主要是考虑到啊后备箱取物的便利性。如果防撞梁位置呢凸出来了，那再加上保险杠，这距离后备箱里侧的距离得有多远呀？为了避免您购东西的时候啊不至于撅着屁股来个超90度的死密马塞，所以呢吸能盒加防撞梁的突出程度只能有所取舍。前后防撞梁结构和材质比完啊，可以说两部车战况呢是犬牙交错，各领风骚。从碰撞测试的成绩看啊 ，L9 和 M9呢都标榜是中汽研 CNCAP 的5星车，中保研3项重点成绩啊也均为 good 优秀。可能会有兄弟拿实战说事儿，理想 L 系列超速追尾大卡车啊，给自己滑铲成了敞篷车，而问界 M9 呢，面对三明治夹击却坚如磐石，重型卡车前后夹击。但注意啊，这两件事呢，确实不能这么隔空的比。毕竟问界呢没有以相同时速追尾那同一辆卡车，所以结果啊，咱们不能云猜测。而且他自己那个夹击测试，网上不也有质疑掺水的声音吗？所以，好想让这俩来个对撞，分个高下呀！你是个狠人啊！用举升机将两部车升起呢，就到了咱们节目的核心部分——老底儿的拆解对比了。也正是这一升啊，让两部车战局显现分水岭，开始高下立判。基础硬件方面呢，两部车啊几乎如出一辙，都用的是 1.5T 4缸增程器和前后双电机，电池包容量呢也都是40多度，用的都是65升的油箱。但布局和结构材质方面差距不小。先来对比底盘平整度。问界 M9啊，可谓是一马平川，用3大块纤维护板就将增程器、电机、管路线缆、油箱等一众需要看护的对象保护得严严实实。车尾左右对称布局的2块小护板呢，守护着空气弹簧气泵和外露的一段管路。唯一美中不足的是啊，这个银晃晃的空气弹簧储气罐孤单地裸着，像是被遗弃的孤儿。理想 L9 相比之下啊，只能用前凸后翘、缝缝补补来形容它的底盘平整度了。大大小小、材质不同的护板呢，多达6块。前面的3元穿上了铁裤衩，后面空悬气罐和气泵呢也定制了塑料小澡盆，其余线束管路啊也有塑料护板覆盖。护呢也都护住了，但主打一个量体裁衣，零零碎碎。要知道底盘平整度之所以会成为一个对比环节啊，是因为平整的底盘能让车身下部形成一个顺畅的气流通道，能提升高速行驶的稳定性，并降低能耗。而之所以 L9 的底盘会前凸后翘、零碎缝补，那原罪啊就在于它底盘上有好几处突出点，比如 L9 车头两侧分别有风冷中冷器，下部呢通过一根管路进行连接，这根管路啊就是凸出来的，所以下护板为了将其包裹其中呢，就只能做成阶梯状。再比如 L9 油箱呢也是凸出来的，只能在这个位置啊也做出一个台阶来。两部车的后电机呢都用魔术贴裹上了能阻隔电机啸叫和高频噪声的泡棉外套。中部电池包呢也都有金属护板加防腐防蚀基涂层的防护。区别是啊，问界 M9 用的护板呢和 M5 一样是一体冲压成型的钢板，而理想呢则用的是重量更轻且防腐防锈效果更好的铝合金护板。但这能说明理想对电池的防护更到位更下本吗？似乎啊并不能。通过查阅资料了解到 ，M9 电池包底部从外到内依次是钢板、泡棉、铝板这种秋裤套皮裤再套棉裤的方案。那真是皮裤套棉裤一定有缘故，不是棉裤薄就是皮裤没有毛啊。而理想有几层防护呢？我们没往里拆，也没找到资料，所以啊不好比较。屏幕前如果有知情人士，欢迎弹幕评论里赐教一样。拆掉两部车底盘的全部护板呢，底盘的结构真身啊就呈现在眼前了，它们之间的差距呢也在逐渐拉大。问界 M9 这规整的布局和豪横的用料啊，让人过目难忘。一体压铸车体，全铝合金副车架和悬架啊，除了明晃晃，那就是白花花，感觉跟哪个铝厂签了战略伙伴协议一般。布局方面呢，电池、油箱、后电机布置的是满满当当，只在电池包前部留了少许空地儿，用来避开炙热的3元催化剂。
贯穿前后的主要线缆管路呢，都被布置在了电池上方中间位置。一来呢是为了规整和安全，可以最大程度避免行驶中的这个刮擦风险；二来呢能够让电池安置的横向空间就更宽了。两相对比啊，能明显看出问界 M9 电池的占位要更满。另外，为了方便走 1.5T 增程器的排气管 ，M9 3元锂电池包和右侧纵梁连接的侧围呢，还做出了个下凹设计，这在纯电车的电池包上可是见不到的。理想 L9 这边呢，选材用料啊就没有那么毫无人性了，各区域布局呢也略显稀松，规整度稍欠。贯穿前后的管路和线缆呢，采用和排气管分走两边的传统布局形式，可以让电池组两侧空间更充裕。如若发生侧向碰撞啊，缓冲吸能的区域也更大。说到材质用料上的差异啊，最显著的地方呢，肯定是在副车架上。副车架呢是起到支撑、强化、连接、固定、隔震、降噪作用的，非常重要。问界 M9 前后啊均为全矿式结构铸铝材质的副车架，而理想 L9 呢结构上虽然也都是全矿式，但材质上啊前钢后铝，明显被问界压一头。细节上，俩车前副车架和车身呢都是刚性直连，谁也没加衬套来提升隔震能力。不过，由于动力总成、悬置形制的差异啊，问界副车架的负载呢明显要大于理想，再加上身居底盘前部最下端的危险地带，所以 M9 的铸铝前副车架啊明显比 L9 钣金焊接更结实，和车身的连接点呢也更多。再来对比油箱 ，L9 油箱啊是铝合金的，问界 M9 呢是树脂的。铝合金强度要更好，树脂的重量要更轻，这部分啊无法说谁有明显的优势。另外可以看到啊，理想油箱和电池包之间有着相当大的空间余量。我们猜测呢，这应该是为了换装更大容量的电池组而做的预留设计。我插话补充一下啊，刚看完发布会的我证明确实如此。24款 L9 已经将电池包升级到了52.3度。最后再对比下两车底盘排气管路布设和隔热情况，两部车呢都是单消音器的单出排气，整条排气通路呢绕电池右侧布局，主要位置都有铝瓦或铝板防护用于隔热。只是细节处理上呢，问界 M9 啊要更胜一筹，比如靠近电池包前部的排气拐弯位置、油箱周边以及尾段靠近管路的位置呢 ，M9 铝瓦用量明显比 L9 要更多。接下来对比的内容呢，更是重头戏中的重头戏，也是两家厂商公关部啊绞尽脑汁去宣传的重点——悬架。理想 L9 呢管自己的悬架啊叫魔毯空悬，问界 M9 呢则命名为图灵底盘。起名的角度比较啊，理想的通俗易懂，但显得很 old school， 且模仿痕迹很重。问界的呢比较晦涩玄幻。但让互联网人呢，甚至会觉得啊，它是不是有点子 AI 在底盘上？反正论高明呢，我投问界一票。当然，比起名更高明的，还得说是 M9 悬架本身的结构。两部车前悬呢，从大的分类上啊，都属于双叉臂独立悬架。而往期节目呢，楚少也跟大家科普过，为啥越沉越重的车越爱用双叉臂？因为横向刚性大啊，抗侧倾性能的优异。同时调教空间大呢，能更好的平衡操控与舒适。但从细节结构看啊，两个双叉臂却不可同日而语。问界 M9 将上 A 字形摆臂和下 L 型摆臂解耦拆分成了4根能独立调节的连杆，再通过球节与仰角相连。一根摆臂拆解成2个带球节的杆啊，这就是宝马引以为傲的双球节悬架。而 M9 这个呢是4球节悬架，所以兄弟们传下去，一辆问界相当于2台宝马。那4球节双叉臂悬架相比于理想 L9 那种常规的双叉臂，究竟好在哪儿呢？稍微卖弄一下专业啊，这种悬架的虚拟主销结构呢，能够把主销轴线设计到想要的位置，又不会引起部件干涉，实现主销穿地点及主销倾角更多的设计自由度，提升转向、操控及制动稳定性。理想前悬呢，因为过于普通啊，咱们就不分析了。但上叉臂下面的这个圆形铁疙瘩，咱们提一句啊，节目老粉都知道，这个东西呢叫配重块或谐振块。顾名思义啊，就是起到抵消偏低频震颤、提升 NVH 和行驶质感的作用的。之前节目里我说呢，一般出现这个补丁啊，通常是受开发时间所限，来不及调整整体了，所以不得已啊采取的快速解决方案。
但有网友批评指正我说呢，宝马 X5 7系的悬架上也能找到补丁啊，难道也是调不好不得已吗？好，那咱知错就改啊，改成有些悬架设计呢，可能天生就需要携带外挂，这下圆满了吧？材质上，两部车前悬从摆臂到仰角均为铝合金，而比到后悬，无论材质还是结构，两部车开始分道扬镳。L9 用的是经典传统的5连杆结构。细说一下啊，下面这根下横臂起到支撑弹簧减震器并承担侧向力的作用，这根下斜臂则用来承担纵向力和部分侧向力，两者共同实现下摆臂的功能。这两根上臂组合呢，完成上摆臂功能。正是这上下4根杆的协作啊，实现了对车轮外倾的控制。至于5连杆中剩下的那根，则是用于修正车轮前束的前束杆。这种后悬结构从10万左右买菜车到100万豪车都有应用。优点呢是舒适和运动都很在行，缺点啊是比较占地方。材质方面，这套后悬除了仰角和一根上拉杆用了铝合金外，其余都是铁件。但这个下摆臂的颜色啊，却足够有迷惑性，属于是呢老铁条刷铝漆装高成本。既然按李老板的话说啊，铝不是啥高档东西，那直接用不就得了吗？还搞啥这个美图秀秀加语音说明啊？等24款 L9 出来啊，有兴趣的兄弟可以用磁铁吸吸这个后悬材质，看看会不会盖配方。问界 M9 的后悬架呢，官称其多连杆梯形臂式独立悬架。它不说人话，但咱说啊，其实就是一套升级版的 HB 悬架，刚强粗壮的 H 型下摆臂啊，一肩承担车辆行驶中的侧向力、纵向力和转弯弯举，其余呢就只有一根横拉杆和一根前束杆与后副车架相连了。所以这套后悬的优点啊，就是占用空间小，能把地方呢腾给成员舱。但如果想要获得出色的操控和行驶舒适性，就要考验工程师的调教了。但问界无论是行驶质感还是极限状态下的操控表现，让人不得不说一句：遥遥领先。在横屏节目中 ，M9 麋鹿成绩高达82.7公里每小时。要知道，这可是一辆5.2米长、1.8米高的大型 SUV 啊！理想 L9 呢，成绩是77.1公里每小时，差距显著吧？另外，从材质上呢 ，M9 同样遥遥领先。除了一根短小的前束杆是钢制的外啊，其余一水摆臂连杆和仰角都是铝合金的。肯花成本降低簧下质量，也是 M9 操控性和行驶质感都占优的原因之一。另外，透过问界前后轮拱罩往上看啊，还能窥见 M9 9000吨一体大压铸玄武车身的真身。据官方介绍呢，问界 M9 全车铝合金占比高达80%，而且一体压铸啊，让零件数、连接点呢都翻着跟头的往下降，车身扭转刚度也会更强。这么一比，理想 L9 的传统钣金钢车身就没啥亮点了。不过，如果遭遇事故，那更换压铸件带来的修车成本势必不菲，车主们啊一定要上好保险。再来看弹簧减震装置啊，两部车都选择了单腔空气弹簧加 CDC 连续可变阻尼减震器。说好听点叫英雄所见略同，说大实话啊，就是要想实现高低软硬可调，这么弄是最便宜的方案。这套组合中呢，空气弹簧管车身高低，两部车调节范围啊都是80毫米。不过问界 M9 呢分成5档，理想 L9 啊是3档。CDC 减震器呢通过电磁阀实现阻尼连续可变，管滤震的软硬。其中 M9 后悬采用了空气弹簧和减震器分离的设计，目的呢是减少空气弹簧对车内空间的侵占，和多连杆梯形臂的设计初衷啊是一致的。另外要补充的是，24款 L9 已经升级成双腔空气弹簧加 CDC 减震的高成本组合了，这无疑给刚刚粉墨登场的 M9 来了记下马威。欢迎来到中国车市，这里的内卷甚至以周为单位。最后呢，我们再来比比两部车的制动硬件和轮胎。两车前后轮啊均用的是尺寸相仿的通风盘，只不过 M9 呢是常见的前轮略大于后轮，而 L9 啊则相反。M9 前轮呢用的是成本更高的4活塞固定式卡钳，相比 L9 的双活塞浮动式，在性能表现、抗热衰能力和制动脚感上都要更好。实测它的刹车成绩啊确实惊为天人，满载35米刹停。要知道这可是一部重量超过2.5吨的大型 SUV。轮胎方面啊，两部车都选的是同一款尖货，倍耐力 P0 电动车或者说是新能源车专用胎。
这款胎的特点啊，无疑是六边形战士，兼顾抓地力和操控性的同时啊，还做到了低滚阻和静音。它也是蔚来 ES8、极氪001 FR、路特斯 Elytra 这种旗舰级产品的标配胎。尺寸规格上呢 ，L9 前后啊都是265，但 M9 则为键盘值极高的前后不等宽设计，前265后285。轮圈尺寸标配呢应该都是21英寸，但这部 M9 的车主啊用选装权益换了一个升级包，所以呢轮圈达到了22英寸，并且拉风的红色制动卡钳呢也给配上了。轮拱内衬部分的细节啊，两车不谋而合，都用上了纤维衬板，并在衬板背侧贴有隔音棉，来降低路噪，提升车舱的静谧性表现。前拆对比完呢，咱们最后做个总结啊。由于不知道横屏节目和本期拆解究竟谁会先完成后期上线，所以呢，我剧透一下横屏测试的结论啊。几乎所有关于车的部分啊，都是问界 M9 要表现得更好。它行驶质感更舒适，极限操控表现更稳定，智驾呢更是遥遥领先。今天的拆解啊，也证明了1000万以内啊，那确实要好于500万以内。但 M9 的销量会不会就此拉爆 L9，我说不好。毕竟这个时代的真理是，没有卖不出去的产品，只有卖不出去的价格。引申义呢，就是不是产品好的就理应能卖得贵卖得好，懂交个朋友啊才是王道。24年有多卷不用多说了吧，798买比亚迪，698买轩逸，2197买凯迪拉克 CT5。那有句话说，再不努力，以后就只能买 EBA 了。你以为兄弟们骗你吗？啊，他们是真做得出来。所以家人们，请把和理想同价打在公屏上，并艾特于总，呼声还是要有的。万一被采纳了呢？我是楚尚，期待各位的3连支持，咱下期再见。